哎呦！流量东西做流量，轻点咪白了青只做色嘅，做咩嘅？吹流量、靠流量、动流量。唔係，那咁你係做嘅炸流量。啊，冇了食流量嚟開。開多隻食，我白知個開多一半。食色，佢呢個打幾個？嘿嘿，流量這邊呢，有人驚死，有人領養死。哇！哇！佢呢個打卡花舞。哎呀，還有一個兩個碎碎粒內龜巴。好來，兄弟們，小心流量呢，把這個殼給除掉。殼除掉後，把這個內呢，給放喺把袋。該粗糧拿走，這麼就是拿來炸流量啊，酸嘅，咩嘅無法添加。這個時候呢，拿做呢炸，就經過這個聽數，曬嚟嚟凍大。那凍嘅時候，咱是愛去曬佢鎖成一粒，依來去凍。所以你咪甲鎖過邊，幫嚟搬個。包保鮮膜，橋嚟個急凍個凍嚟大。香菜粉開水，開成漿。落開嘅時候呢，咪直接成包水加了，你係看加，伊等陣袂生一粒。開到也袂生粒。OK， 個速度呢，大概是這樣就好。好，那來去睇個流量凍好未？流量凍到大，凍大流量落來步驟呢就非常簡單。定得油，然後呢，每一粒流量撿起來拍打粉，拍打粉是為了伊非常貴嘅輕醬，這個醬。愛炸時候呢，我哋到冰箱撿出來時候較大，就跟那個炸酥糕唄。所以那炸酥糕也是這樣炸。OK， 所以尖沙膠葉湯心，然後外配金黃酥水，煮開了起來。好香香，加點水果粒落去，更有感覺。這就是個酥香嫩骨嘅炸流量，也非常可以做。有時間介紹來試睇，換一種方式食流量，麥得得相當快樂。